今天这台保时捷呢是维修个底盘异响的问题。空气悬挂的车，这种异响的声音，很多人应该心里已经有底了。看一下这个异响的来源。看到没？异响的原因就在这里，气动悬挂塔顶漏气。小杨师傅出去站岗了，我帮他代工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剩下的交给小杨师傅了，我要接瓦去了。好，现在这个减震器我们就拆下来了，只是这个线以前是发生了啥，切的有点草率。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清洗干净。像这种减震器在某 4S 店的话，2点起个 W 起步。接下来看我们如何把它维修，省下来的费用，让大哥带着我们去冲卡，不是更香吗？这个顶胶坏的真是严重。你们看这个顶胶都坏成啥样了？这密封圈拆下来都要把它更换了。像这个损坏的顶胶，我们就用一个原厂的把它替换了。像这种减震器损坏，多半是顶胶的问题。像减震器本身的话，其实它是并没有什么问题。装完以后，我们再做一个加压测试。经过测试，这个没有任何泄漏。装完以后，再把它这些比较草率的线路进行处理一下。经过试车呢，这个故障也是成功排除。还是那句话，在保证安全的前提下，该换的换，能修的修。这一波操作又省了2个 W 起步。我们这种低微的收入，为珍贵的保时捷考虑省钱的问题，听起来有点滑稽，但是人都是相互的。你为车主考虑了，车主才会为你考虑。